所以前几年我拍这台北101都是刚好对称的，然后就是两边这样子炸开来的样子。但是今年我们想看看换个不同的角度，我们现在是找到一个树下面，然后有树枝在101前面，我觉得还蛮特别的，你们看看。只是很黑啦，大家也看不太到，就是有人很多人卡位，就是卡在刚好在正下方，就是台北101对称的地方，但是我觉得那里没有前景，好像有点空空了，没有什么好玩，我想要来玩一点比较不一样的东西，就是卡一个完全应该是不会有人卡的位置啊，这就是一个走道上面一个神奇的小位置。